瀟灑模樣，要知你要將來鑑賞。活該得這一不再有他愛，活該得今宵歡笑已不再。做我喜愛是個怎麼會難，怎麼會難？可給我陪出去隨便玩，都有權不玩才是他。同用心講一遍，如若分散過10年，同地點一起看就照片。又不是80年代，寂寞芳心的愛，還穿起這種看守假裝等候來電等他愛。禮拜六為何能放膽走得開？即使我沒有講，即使我沒法作出那怎樣善良，自問我本身就善良，卻沒有伴去交往。何時我會妒忌，我會擔心魔鬼搶走你？何時我每次都不知不覺越來越